姐姐对景哥哥果然情深意重。抱歉，我去更个衣。景，姐姐，怎么现在才来？快在景哥哥旁边添个座。之前我身子有些不适。景就景哥哥对依应姐姐向来体贴周到，令人羡慕。景哥哥，依应姐姐，这杯酒敬你们，我们还等着喝二位的喜酒呢。景大病初愈，不能多饮，这一杯我带了。姐姐对景哥哥果然情深意重。抱歉，我去更个衣。小六兄弟酒量不行啊，来，我们继续喝，今日不醉不归。